今天普京会下台很难，明白讲就是因为萨德系统，他坚持要装萨德系统。他为什么坚持要装萨德系统？美国人要他装哦，因为他心里面有个最深的真实的恐惧。怎么样装？他不敢讲，他一直觉得他爸爸朴正熙是被美国人杀掉的。真的这样子吗？好，那我今天要跟大家还原真相，是因为大家都以为朴正熙被他心腹金载奎杀掉的，对，对不对？不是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这个表，这个表，对，这个表，注意哦，金炯旭是什么人？金炯旭是谁？他是朴正熙的中央情报部部长。中央情报部部长。好，那么他叛变要推翻朴正熙、哦，他背后是谁？谁？美国人 ，CIA。哎，因为那时候朴正熙不听话了，不听话 ，CIA 中央情报，美国中央情报局叫他叛变，但他叛变败露，是败露之后他逃到哪里去？逃哪里？逃到美国，美国人就这个保护他。对啊，哎，金炯旭，你要叛变，事发的时候你居然逃到美国，当然跟美国就有关系啦。而且他是情报部部长。好，那朴正熙就说要把他干掉。是为什么？他把朴正熙所有的丑闻、所有的不可见人的事情全部告诉美国人。你美国人居然敢保护我的敌人，当然两边的关系就变得很紧张。杀不了他，美国人保护他太严密了。结果没想这个金炯旭憋不住，跑到巴黎去了。是跑到巴黎去，朴正熙就派出韩国最美丽、身材最好的女明星，是韩国女优，就是女明星，是去引诱他。结果到餐厅里面喝酒，把他灌醉了。灌醉之后，你知道做了一件什么事情？让他尸骨无存。尸骨无存，到今天找不到他的尸首。金炯旭把他弄到养鸡所，养鸡所有那个把鸡肉绞脆的绞脆机，把他丢了绞脆机里面，绞成粉碎。真假的？真的，绞成粉碎。其实朴正熙这么狠？对，好，这是他被绞脆那天晚上被女性诱惑是哪一天？哪一天？看清楚，1979年10月7号。十月七号。好，1979年，大家听清楚这个日期哦。是。吉米卡特生气了。你居然敢把我们保护的人干掉，所以尸骨无存，激怒了卡特，激怒卡特就要暗杀朴正熙了。注意看，1979年10月7号他被绞脆，对不对？对。1979年10月21号，十月二十一号，美国中央情报局美军去接触了现任中央情报部部长金载圭。那不是朴正熙的心腹吗？对，讲的好。朴正熙被暗杀是1979年10月26号，差19天。对。然后中央情报局驻韩国的情报站站长跟他见面是21号。他之前有跟 CIA 的人碰过面，跟 CIA 在韩国最高领导人碰了面，而且距离朴正熙被暗杀，距离金炯旭被杀只差19天，是多可怕。好，朴正熙当年来台湾的时候，蒋经国陪他到嘉义民雄去见了柳德兰、柳相士，结果柳相士看完不敢讲，等朴正熙走了以后，柳相士给身边人讲说，这个人杀伐太重，他回去也会被杀死。柳相士当时就已经感到他的杀气太重了。好了，今天金载圭为什么会做美国 CIA 的杀手？那为什么跟大家讲清楚？朴正熙身边有四大金刚，四大金刚。简单讲，总统府侍卫长车志策，中央情报局就是金载圭。金载圭，金桂元是什么人？这个总统府的秘书长郑森和参谋总长，这是他四大金刚。四大金刚里面，他最麻吉的是哪一个？最麻吉谁？金载圭。哦。最麻吉的杀了他，金载圭跟他是同乡，是两个是陆军士校同班同学，哎，出来以后到情报署又同事一起工作。朴正熙在叛变那一天，金载圭就跟他身边，跟他干杯，说我们要叛变，要成功了，革命的感情呢？好，他是一直跟他最麻吉的，但是后来发生一件事情，就是韩国暴动。他们三个人都是温和派，就是那个马山暴动，对，就是那个公运起来了。只有他主动强硬派，结果他跟朴正熙观念走在一起。是，本来他官最小，他只是侍卫长，对，他变成李莲英。所以你弟说，
金载圭、金桂园、郑森和他们其实站在人民的立场，他们站在工人的立场，觉得说你今天财阀太过分了，吃工人吃太凶了，应该不要这么强硬的对待工人。可是没有想到，只有车志策他了解他的想法，了解朴正熙的想法，知道要强硬，就慢慢的隔离那三个人了。而且朴正熙就特别宠他，他就变成李莲英了。好，结果有一天车志策在车子里面告诉朴正熙说，我只能在车子里面告诉你，不能在青瓦台告诉你。朴正熙讲为什么？他说金载圭在青瓦台全部放了窃听装置。真假的？真的。朴正熙在这边一听大怒，我要把他撤职掉。结果朴正熙跟车志策忘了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车子里面也装了窃听器。真假的？真的。所以车志策跟朴正熙讲的话，金载圭就听到了。金载圭，而且我告诉你，金载圭有这么大能力吗？他有这么精密的测定装置吗？ CIA 提供给他的。金载圭一听到你们两个密谋要策换我，那我就要先下手为强。哦，对啊，那个站长就跑出来，搞不好是站长装的，站长知道的。对，没错，跟 CIA 关系太密切了。好，结果就在11月26号，我跟你讲，11月25号他们两个大吵了一架。大吵一架之后，朴正熙在26号晚上说，我们三个人吃个饭，你们两个和好吧。然后又叫金桂元说，你也一起来，你做和事佬。结果他们三个人跟朴正熙四个人吃饭，是吃饭的时候，没想到他们两个又在餐桌上大吵起来。明明要做和事佬又吵，结果没想到这时候朴正熙给金载圭说，你不要再讲话了，他讲的是对的。他说，对不起，我要上厕所。金载圭上二楼书房拿一个西德的手枪，70发的，他藏一把手枪起来，藏一把手枪，然后出来以后，把他处长跟这个副部长叫来说，今天朴总统只带了5个护卫，这个你们等一下，只要听到枪响，就把这5个人干掉。结果他进去之后，把枪砸出来，指着他的头，金车策，就金智策，车智策，就指着车智策头说，总统，你还要对付这个奴才吗？你还要听这个奴才的话吗？就他正在对朴正熙讲话的时候，没想到车志策打了一下他手，他砰一枪没有打到车志策的头，是贯穿他的手背。这时候朴正熙站起来，他转过来砰一枪，砰开第二枪，两枪都贯穿朴正熙的枪，朴正熙倒下去。之后他一回头，车志策已经开始往外跑了。对，结果金载圭拿枪冲出去，这时候朴正熙5个侍卫全部砰砰砰砰砰，全部被金载圭部下撂倒了，他的全部被杀了，5个侍卫全部被杀了。等到金载圭跑到车子跑到车里边去的时候，金载圭站上去对他头，砰一枪把车志策也杀了，车志策杀了，杀了之后他回来看朴正熙，一看身中2枪，但是还有呼吸，还有呼吸，他蹲下去对着他太阳穴，对着朴正熙的太阳穴补一枪，下得这么狠，下得狠，然后他就出来。出来之后，他就找了这个人，他就找了郑森和，找郑森和参谋总长，就说：“我们起义吧，国家是我们的了。是，你放心，我的背后有美国。”他这么讲，讲他公开讲，公开讲，我的背后是美国。美国本来这时候韩国他因为在场，他没有被杀，所以他们两个是后来就支持他的。本来韩国就落入他们手里面，对。但这时候跑出来一个人，叫全斗焕，全斗焕这个时候跑出来了，跑出来，他军队在他手里面，对，他军队在手里面呢，他就把他们三个全部抓起来了。是，好，我为什么说金载圭背后是美国人，连韩国人都不敢完全肯定这样讲，因为金载圭后来在法庭上做自我辩论的时候，法官就问他说，你为什么要杀朴大统领？他讲了5个理由，我告诉你，4个都是那种文章是关系要的，他就说什么拒绝韩国被赤化了，为了民主要牺牲啊。5点是最重要的。5点讲什么？韩国跟美国现在面临最黑暗、交情最差的时候，如果我不下手的话，韩国没有美国支持，韩国会完蛋了。这句话居然是为美国人杀朴正熙，是。所以我告诉你，金载圭一直认为他是为美国人做事。我最后讲一点。金载圭后来去，我告诉你，出乎意料之外，朴正熙谋杀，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个义务律师要跟他们帮他们辩论？多少？31个。帮金载
帮金宰圭对三十一个对，后来在那个风声鹤唳的状况下，对，后来他被判绞刑，判绞刑的时候，你知道韩国绞刑是要戴套子的，对，戴个头套。他说对不起，不要给我戴头套，我要看着美丽的韩国死亡，所以他拒绝戴头套，真的从容赴义，从容赴义。那他这样从容赴义，现在很多人都说他的背后是美国，而美国因为金九旭的事件触喝了卡特总统。